三四庆祝广泽歌王金秋宝诞，由千禧娱乐制作统筹策划，晚间节目现在开始，让我们欢迎神风大鱼乐队。出场音人婷婷带来这首闽南语歌曲《心情歌罗帕婆啊》，谢谢一首《心情歌罗》送给大家。像一丝暗恋又对你
谢谢你，谢谢安哥，谢谢安迪，哎，谢谢大哥，我还没有看到你们坐这么前面呢、我一出来就看这边先 ，OK， 哇，你很靠近哈、所以呢，有时候我们觉得你们坐得很远，所以呢，我们穿衣服要很小心，有没有看到什么？有没有走光？没有啊 ，OK， 哎呀，好了，打败这一排啦，第二排，我在第二排，人家降四第九位哈，来看安迪。来，安迪啊，哪一个？你点的啦，你乱讲，哪一个？我 ，Alice 哈 ，OK， 好，OK， 等一下啊，好不好 ？OK， 第三首啊 ，OK， 好，那今天呢也非常的开心呢，随着我们的千许娱乐制作来到我们的四华凤山市这里呢，与大家见面。那么呢，在这里呢，也非常感谢我们出钱出力的老板，每年呢都会给我们所有的歌星、所有的乐队啊音响呢，司仪呢这个机会呢来到这里哈，好多天的这个歌台。那么呢，也希望呢我们所有的理事、所有的老板们，大家都能身体健康、心想事成。那继续呢，我想安排下一首歌曲，一首《福建歌》送给大家，一首《排得出好声》，谢谢。
好健康，非常怀旧的经典歌曲送给大家，谢谢大家鼓励的拍拍手，也谢谢我们今天全场伴奏，也是我们千禧娱乐制作属下我们的神风大乐队老师，谢谢老师，老师请过我们快点问啊，把它框外熬不稳 OK 吗OK 好，那继续呢，我想安排一下啊，大田后生仔，大田他有点歌啊，大田后生仔啊，对啊，我们要满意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只要我们会唱我们就唱 OK 啊 OK 啊，那午夜啦，你点 OK 啊，拜了礼拜天行不行，我等一下聊了OK， 来一首《大田后生仔》送给我们的 Alice， 谢谢你，谢谢。今天有特别表不？也会开啊，大菜哈，怎样？大菜了？啊，开了啦？哦，还没有。你讲什么？卖乱讲，大菜啦。你应该是春金初的，应该无买哦，无买白表哦。对吗？鼓掌，鼓掌，谢谢老师。也谢谢我们的一峰舞台灯光音响，谢谢。广泽征完宝诞千秋人日子又来喽！哇，真的，今天人潮真的非常多，听听看你们掌声跟尖叫声，一二三！哇！
兴，然后就会旺，然后就会发啦。发啦！对对对，哇！哎，把琼芳姐的台词是是是，我在讲，哎，你这么讲好像有一点一点味道，姐，讲完一点点的鼻酸，我就突然觉得哇！好的，今天晚上呢，非常的荣幸，非常的开心，浩浩呢跟我们可乐，随着我们千禧娱乐制作呢，来到我们的现场，谢谢夫人，谢谢，谢谢。哦，谢谢，谢谢你的红包，谢谢。哇，今天这 VVIP 耶、啊，还有代理拿红包、哦，感谢感谢，谢谢谢谢谢谢我们这两对有模范夫妻呀、啊，对对对，每一次呢，在我们的这个歌台的余庆节目都会，有时候在还没有上台之前或者上台之后，都会给我们主持人一个大大的红包，哎、谢谢你们，谢谢你，谢谢啊，多多学习、哦、啊，啊，不行啊，模范哈、啊，啊，那当然呢，今天呢，我们哇，可以现在可以说现场已经座无虚席了啦，没错，只剩下一两个而已哈、啊。所以呢，虽然我们的场地有一点娇小玲珑啊但是呢，大家还是呢不客前来，然后呢排除万难，就坐在各个地方啊、嗯，各个角落。没错，没错。哎、欸，那里的凉亭没人坐。凉亭是哎坐还是没坐？坐，坐没？没坐啊？不可以坐，不可以坐，不可以坐。哦，凉亭那没坐，安怎什么代志？哦哦，等一下会有、啊、阿北来做客啦。哦，行，谢谢来哈。哇，你们很厉害，谢谢、哦、谢谢姐姐，谢谢你的红包，谢谢，感恩，谢谢。很少看过哦。谢谢谢谢你们的红包。谢谢。请问你们是从哪里来的朋友、啊？谢谢大哥，哇，很像我们结婚这样嘞，拿红包。从这边一半哦，这边一半哦，都比较少看到的。啊、是，不是我们歌台的忠实观众哦，是业余的观众哦。阿秋来看谁？阿秋啊，这边来看阿秋老师，哇，阿秋老师、啊，阿秋老师，我们托你的福耶，老师，真正感谢呢 ，best 啦，啊，人今仔日来看你，啊，你这块放无牙走。哦，感谢老师哦，谢谢谢谢。嘿啊，是一排美女啊，不然一个的话，我还以为是女朋友。啊，我两个代表我阿公阿妈啦，阿叔阿婶啦，阿伯啦，吼、哦，总共十八代，甲你感谢呢，吼、哦。感谢感谢，谢谢你们的红包，谢谢。夹到你的红包，我们两个真的祖上有德啊。对对对对对，哇，我觉得我对得起我的父母啊。光宗耀祖啊。真的，感恩感恩，谢谢谢谢。夹到你的红，和你荣华富贵一世人。夹到你的红包这大包，哎呦，好运拢会走去恁家啊。啊，没错，哎呀。拿了你们的红包，祝我们所有的姐姐们身上没有三层肉，脸上没有青春痘。哎呀，而且你看，一件数十名哦，今天你看全部后宫佳丽，只有位皇上。对，真的哎、欸，哇，你一王多后哎，哇塞，哎呦，对对对啊、哦。配美酒啊，阿秋老师，谢谢、啊、谢谢，感恩感恩到我们来到这里呢，就是自己人啊，自己人。好，那今天晚上当然了，我们目前幕后的工作同仁也非常的辛苦，今天担任我们全场伴奏，不是别人啊，就是他们。哎，这个除了我们的这个干洗娱乐制作之外，啊，千玺，哎呦，千玺，错吗？没错，没错。对，我们千禧娱乐制作有他就有他哦。今天最重要，为什么呢？为什么？我们千禧娱乐制作跟我们的神经大乐队哇一起，千禧娱乐制作和我们的神风大乐队。为你们介绍我们的神风大乐队，我们的领导、啊、也就是我们的阿龙老师。阿龙，请站起来，让大家为您喝彩一下，掌声鼓励。尖叫！哇，哎，阿龙老师一如既往哎、啊，就我从小唱他的这个干洗，哎，不是千禧娱乐制作、嗯、啊，他的这个外形外表都一样，长生不老。哇塞，哇，难道你是吃了什么东西呀、啊？那、啊。该不会是唐僧肉吧？为什么会长生不老？没有，我告诉你，老天是公平的，他给他长生不老的脸啊，可能毛就没有多长了。OK OK， 好，我们。麦安尼，麦安尼吼，老师顶管无摸，下骹会摸真多。喂，下骹摸真多。Come on。Hello。好了，介绍我们目前摸到，当然还有舞台灯光音响，让我们今天晚上的舞台呢美轮美奂，掌声鼓励欢迎逸丰舞台灯光音响，谢谢老师。
风，一风，一风，今天一风，现在叱咤风云哦。接头哥，接头哥，只要有歌台就有一风哦。一风哦，听好，不是头风哦。啊，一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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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任他任他。最红的，最红的。对对对对哈。好，那当然，我们的舞台灯光、音响、美术、特效设计，加上我们乐队，加上我们主持人呢，哇，可以说呢，今天晚上的歌台绝对好看，绝对精彩哈。你看这个人潮，刚刚刚刚说嘛，虽然麻雀虽小，可是五脏俱全呐。是，也要谢谢那么如萍姐的粉丝来到我们的现场来看我们两位，好，非常感谢，谢谢，谢谢，感恩感恩啊！我就在想说，到底要怎么样把你们母女挖过来，怎么样才会来看我的歌台？就真的看到如萍姐才会看到他们，可能终于。终于看到你们了，因为如萍姐出国啦！太棒太棒了，是不是？要不然就是可能全新加坡只有一台啦。这今天是吗？还有别的台吗？没有了哦，难怪你们来这边了。没有台啦，哇，难怪你们都来了。对，难怪你们都来。但是是吗？但是不管你们看谁，是通通都欢迎你们啊！谢谢你们来支持我们歌台，谢谢。看谁啊？如萍姐，跟你舅姐啊，跟舅舅。哎，对，还有直播，还有直播行李啊，好 OK 啊。对，直播上面的朋友也可以帮我们多一点分享，可以让大家来。如萍姐，祝福你啊！听说台湾要台风了啊！哎，不要这样啦！对，一路顺风，一路顺风，一路顺风啊！一路顺风，好吧？一路顺风，不会遇到台风。哎，棒棒棒棒棒，是是哈。所以如果直播朋友在问我们的话，我们现在在后港。在鳌港，在附近朋友赶快过来。哎，不好意思，刚好在直播，麻烦坐下来。对呀 ，sorry 啊。OK， 是是，所以呢，我们今天节目一定会非常非常精彩，谢谢大家来支持我们的歌台。是的，那今天晚上呢，两公哦，爱听爱红爱画，来画几条好不好？必有啦，一定要。既然狼嘴嘴明珠关黑啊，哇，可以说现在啊，哎。那个我们连骑楼下哦都已经坐满朋友了。哦呀哦，那个五开嘴这样大富贵啊！来现场的朋友，我们的四华凤山社，你大家兴啊旺啊！四华凤山社，你大家兴啊旺啊！四华凤山社，你大家兴啊旺啊！掌声过来一个感谢。哎，好棒哦！后面的朋友，我们看得到你们哦，大哥不要打哈欠哦。谢谢我们凉亭后面的朋友，还有凉亭后面的树下的朋友，还有树下旁边招牌的朋友，对，还有我们主屋楼下的朋友，谢谢你们，谢谢，还有我们这个笼子里面的朋友有吗？哎，笼子，哎，不是笼子了，篮球场是吧？哦，这是篮球场，篮球场。哦，我想那些动物园呢，说几多台？哎，如果你在想象，如果有几个朋友在那边看我们如果现在也不知道到底是我们被关在里面，还是我们在外面。哦，意思你讲我到放起来的，哇，这龙啊真大啊嘞吼，感谢啊。好了，那我们就要来介绍呢，我们下一位的歌手，是，她是一位小妹妹哦，是小小妹妹哦，是，一定掌声欢迎王金如小妹妹。哎呦，真会讲话呀！哎呀，阿弟、阿哥、阿公、阿妈，阿弟、阿哥、阿公、阿妈，大家好，好。哇，这种小朋友很得人疼啊，是吗？哇，一上来就叫姐姐，叫哥哥。对耶，我姐姐受得起来，哥哥。Hello， 我已经很久没有叫哥哥了。对对，安诺。他如果金如叫你叔叔，你可以接受吗？我可以接受，叔叔。因为我现在在我的家里面呢，我已经当到阿伯了。啊，真的啊？啊，对对对，所以可以接受，可以接受。那金如今年几岁？14岁。哦，14岁。哎，我跟你讲，如果他叫我叔叔哦，他叫我阿姐哦，你我鬼都要叫结公。所以尽量叫辈分叫小一点啊，叫小一点，好好好，要不然越叫会越大。对对，要不然牵扯到很多啦。对对对，牵扯到很多。哇，进入14岁，我想我14岁已经出道了。你14岁在干嘛？我也是唱歌了。你14岁在跳肚皮舞？对，像这样吗？我有这样清秀吗？有没有？有有有，要邪恶一点。没有没有，你就一样清秀那时候。你现在就是像他这样子。是哦。对，是现在比较邪恶。对对对，是现在比较漂亮，对吧？我现在是甜不辣，对不对？甜什么？甜不辣。甜又甜又不辣。啊，有喂，又甜又辣。啊，又甜又辣。又甜又辣。那不是甜不辣啦？是吗？甜好辣。好，那慢慢的就会跟像姐姐这样子的，然后像姐姐这样越来越厉害，然后从我们歌台进入电视台，好不好？所以姐姐是你学习的榜样。对对，她是我的榜样，每次电视机都会看到她。是是是，有没有看到哥哥踢功跳功啦？你看粉丝哎，聪明啊，我出来一秒你都看得到。对，没有啦，有5秒啦，你还有去配音哎。哦，对对对对对，你还去 Miniko 配音哎。是是是是，是不是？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听我们金如妹妹带来的歌曲。刚刚讲。
讲过了，踢公跳拱狼就唱踢公跳拱狼啦。好啊，那我们就唱这首歌，欢迎王清流小妹妹，给她掌声鼓励鼓励，热烈，谢谢大姐，掌声欢迎清流。谢谢。
水好吗？哦，一定要喝水啊。那最后一首我会带来一首一见你就笑啊，老师 music please。而且他很可爱哦，他还会关心我们所有的长辈朋友。对，会喝水。年轻人要喝水哦。喝水。一讲喝水的时候，狗狗跟姐姐在后面讲什么是吗？我们可以喝酒吗？我也喝水，喝酒。哦，那很可爱哦，而且我们还在这个研究你这样子，哇，这种青春无敌耶。对，我跟你讲，回不去，你好好珍惜啊。等你到姐姐跟哥哥啦。Hello， 讲姐姐哦，不用讲到哥哥。啊，姐姐哥哥这种年龄哦，哇，你是讲的哇，看回去，时光匆匆匆匆流走，岁月度过，就是一个糟老头。回来了，很厉害哦，快，他那边再打一进你就笑，可以跑去上厕所了，更厉害。不要这样啊！哦，那咱听讲无看到，你就讲讲出来。哦，别再那样哈。彭公这么烂哟哈！妹妹，我跟你讲，旁边那个哥哥有一个问题想问你。他问了我，我无法回答他，我只能来问你。哦，因为哥哥对妆容稍微比较在意一点点，对服装啊，这个妆法都在意。是。啊，所以我们就在觉得，你这个妆是自己画的，还是爸爸妈妈帮你画？哦，今天是你自己画的啦，好看，对，看到我抽家了，好看啊，下次可以把它连起来啊，因为它是这边一点，然后 biu 没有啦，那前面没有，没有啊，后面而已的，前面没有，因为很难画啊，太麻烦，你要直接画到后面了，哦，要学画啊 ，OK， 要学画，像姐姐这样有没有？姐姐你看这样，你看拿了就50块，你可以买很多个回去画，像狗狗这样有没有？啊，狗狗这种是老款的，纹的。
纹的纹的不是啦，啊，不是吗？不是纹的，不是啦，所以自然有眼线啦，真的，那，哎呀，那你可能，真的，你我跟你讲啊，他因为他14岁，他不可以去接睫毛啊，嗯，对不对？因为你看到吗？我们歌台有些艺人很喜欢接睫毛，练习画，去回家练习画。练习14次、11次、12次，总有一定机会的。对，拿到红包，我们去买多一点化妆品回去，真的吗？好不好？啊，如果真的没有，打电话给狗狗，狗狗送你一支眼线笔。对，狗狗很多的，它化妆品比女人还要多。啊，怎么什么都有了，好不好？OK， 好，加油！再次掌声，谢谢。我们越讲，妹妹越退后，要回家了。还想说，今天竟然是我自己画的，被你们两个人发现。我跟你说，你说要贴睫毛哦。我发现了，我们歌台艺人很喜欢贴睫毛。我看过一个。哇，他噗！我以为下雨了 ，Umbrella 嘞，真的吗？哇，有些接的是真的很自然，很好，真的好看。有一些接的哇，很像旁边哦，裸够的像你跟他一家人塞。不要了，不要啊！还是要选择性的接啦。是，不需要你的眼睛这样小力，你接哇很多毛都不用。有一些如果接比较松一点点的，哇，它的那个风吹来，它可以这样的雨刷嘞。也不一样哦，所以你看到是很长的那个是谁啊？秀萍，在听秀萍，他一这样冲过来，哇，他的那个很像雨伞这样，哦，真的，而且下雨是不是会遮雨？改天我再来看看秀萍怎么样。真的，秀萍现在 OK 了 ，OK 了，有吗？他拿掉了，没了。现在是谁？凯晴。哦，凯晴比较多哈，啊，哇，一样的，他们是多没有毛，要接了这么多毛。改天我认识他，我再注意看一下。对，注意啊！我在讲说，哎呦，阳光可乐说你哦，就不用讲了啦，不用讲了，因为有直播。有直播，真的，以后你们注意看。哇，这因为很多人讲，去接，我讲不要了，你懂？我曾经问秀萍一个问题，所以你这个是你素颜的时候也会有的吗？他讲对，永远的。这你老公一转过来，哦，就看到。但是有时候接睫毛，女生有时候接睫毛吼，是看起来比较有精神，所以就不用画眼线液了嘞，很好的嘞。是，你会想要接吗？我不可以接，我男生我怎么接？哦，忘记了，对不起。接睫毛很麻烦的，对，要照顾。对，我接过，你懂？那时候我就手袂使撸的，撸落来。袂使，你撸的，你的真的也一起撸走了。啊，你哪位置大概是睡吼？哇，你要跨过去你的眼睛呢，要这样慢哦。对，麻烦了。像我这种粗鲁人，还是自己 get 好了。啊，对。啊，自己画。简单自然最美丽了。我下次想学一下妹妹的妆哦，屌。哦，你不用下一次，你等一下下去可以把那边卸掉，你直接画两条出来就可以了。就等到下次。很可爱，很青春呐。没，就是这样的，青春无敌嘛。对。现在你敢这样画两条没？敢啊，为什么敢？真的啊。敢。等一下我们下去，我们画两条上来。好，我们试试看哦。没有，不要乱讲哦。直播人会期待耶。OK， 节目的继续，我们来欢迎到了下一位的歌手，是特别点名的一位。哇，点名哦。是点名，而且点名不用紧哦，点了他的名来还有点歌。哇塞，这么红。是这首歌的高难度哦。哦，我没事哦，我现在常常遇到他嘞。是，就是很多很多的这个台主啊，或者是很多的理事哦，都会特别要点他的。对，他特别的可爱，歌又唱得好，虽然人不怎么样了，人也可爱啊，人也可爱，也是娇小玲珑型的。是，我们麻雀虽小，五脏俱全。我们矮的不能讲矮的。对的 ，OK， 你算高啦。他上来你就知道什么叫矮了。不是，我不算高。你不高吗？啊，我鞋子对料就不高。你高，你血压高，糖尿高。我没有什么高啦。啊 ，no， 我发高，鬼高。OK， 那我们来掌声欢迎陈翔，陈翔弟弟。谢谢大家好，好，我是高人一等。哇，我呀，啊，阿伯。不胖醉啊！啊，等破了，等破了！哇塞！你怎么过去？你 kiss 他？没有，因为 kiss 他，因为我退后，他走过来，那个香水味。有那么重吗？我只喷一点点嘞，一点点，我闻到了，我真的闻到嘞，对不对？人是皮，那是干那狗的。什么代志啦？有，这个不可以，这个比手有30-40年了。有味道吗？一点，他有。是，哇，刚刚好，不错，配了三个颜色，还蛮香的，蛮香。它有一种妖气。妖气是什么？你妖气是冲天的妖气吗？妖气冲天叫做妖气。哦，对啊，今天高兴来到我们这里，参加领金，因为开始登大人了。啊，是，登大人要慢慢要有男人味。哦，要男人味，要喷香水。OK， 你手举起来。我没有香水味，你放心， okay. 我全部都是汗臭味。哎，男人味在这边啦。没有，我的呢？不要了。我的是香的啦。乳臭未干。
对不对？啊，卤臭味干，卤臭味干，哇，卤臭味，卤臭味干，卤臭味干，哎呀，我有去学华语的嘞。啊，今天那李叔吼特别点你来嘞，是是是，感谢一下。对对，我感感谢我们的这个陈大姐吼，头先在咱的这个政府处卡，咱的大来着。政府处卡呐，对，咱的大来啦。政府处啊，哇，我要坐过来过去有点远呐。咱的大来又哎，给我吃红包。大来又是什么？那大来哦，大来啊，在那个庙里面谈谈那什么叫做大来油，连在一起，连在一起。那在欧北壁啊，那壁上什么的，那你四华凤山寺的大来了啊，大来啊，有好我这边。那你讲完那臭脸呆，臭脸呆啊，还是我耳根无鸟啊？哎，你耳根啊？还是卖讲大来啦，讲在咱的身边的这个啊面头前啦，面头前，没事。啊，就家己有家己安怎？不，要就给我一个红包，讲个点这条歌。你一人是是是是是。我哎，真好嘞，无人给我红包点歌嘞。哦，哎，我一来的时候，我唔知你记得无。我一来的时候吼，真少拄到种代志，我两个对看嘞。是吗？哇，对看。一来对台柱就讲讲，小小羊儿要回家，并未使唱啊，很想爱唱啊。哇，我们多想开场一上来就。小小羊儿回家啦！哎，还是哪一集没有默契？还是不要唱了。而且你唱一个 key， 我唱一个 key， 代表我们真的唱很难。哎，对，是对，是一二三。小小羊儿要回家啦！不要。我们是什么三人组？我们还是留给专业的唱啊！没有，可是难怪你有红包。没有，我一个问题，因为在歌台我其实没有唱过这首歌，可是不知道每次来这边他们要求我一定要唱这首歌。因为你像羊啦，像那个小小羊儿，他叫你唱完就回家。哦，你就是演那个羊妹妹啦。啊，羊妹妹，对对对。那因为他总是属于寒冷的时候有没有？然后就有小小的毛。哦，热胀冷缩啊，不像人家有些毛要剃有没有？剃毛。是哦，对对呀，其实过年的时阵我有唱过啦。你有过？对对对。你讲说拢无食哟，无奈拢我咧食了无空啦，拢搞出来。我觉得你要分一点给浩哥啦。我分一点。对。哎呦，对，你分给他没有了，没有了。浩哥，你分一点给他。分一点给他啦。你分给他啦。分一点给我。我是八星追。你一直留在深山做什么？哎，该不会怕剩无菜吗？对不对？哦，对对对对。你这种好，你吃进去哦，你会保存在你身体三到五年。对。那么像你安尼，食了就放，食了应该是我啦，食了就放，还是有道理吼。然后放了个吃，放了个吃，放了个吃。哦，啊，你看，不要紧啦，健康就好啦。会行会走会困会飞会什么袂使。像咱食物件，你食落去，啊，慢慢安尼甲欠起来，甲欠起来，甲欠起来安尼。嗯。所以你还在哼你啦？哈，哼你。我哼你，唔是我在登短。好的好的 ，OK， 你小小羊儿不唱，我就要唱了。小小羊儿要回家。要唱哈。是是是。第一首吗？第一首 ，OK， 好，马上来安排这首。好，而且说的那个好好的很久光啊，小小羊儿回家了，快要回家，要回家。OK，sorry，sorry， 这几把。哎，小小羊儿要回家，欢迎陈翔。Thank you.
车吼，咱的四华凤山寺，咱的所有理事吼吼，曾将这个机会吼，一年后搁都转来咱的这个所在。哦，其实我在去年的时候有来到这边哦，同款是安尼，侪人山人海。来，咱来全场来拍拍啊，一个好不？来来来来来来来，哇塞！看到这样啊，侪人吼。这个感觉就不一样了哈、哦。那今天是庆祝我们的这个广泽尊王的这个千秋宝诞啊、哦，聘请了千禧鱼的制作来安排这个歌台节目啊、哦。感谢恁的点唱啦哈、哦，这条歌呢应该是我这个破纪录哈、啊，一年只有在我们的四华凤山寺演唱的这首歌啊、哦，小小羊儿要回家。好，接下来安排第二首歌曲，也是点唱歌曲哈、哦，早就点了，看好亏送给大家，谢谢，好给老哥啊。看好鬼的福建音讲了袂准，就敢那看乌龟啦吼，去动物园看乌龟的，啊，唔是脚开开的，你乱来哩，看到阿全就拜就是哈。啊，来这首也是比较少哦，在歌台唱的哈，但雷也刮啊，所以今天看到人山人海，也是感谢大家的到来哈。那你将心明一点的波比，大家身体空间吃百里哦，你能讲好不？哦，好，钓咩钓不？有钓只哦。好，那么很快的时间来到第三首歌曲，来安排这首两个语言的歌曲，叫我抓有挂落去，还有我该怎么管啊，我该怎么办，穿插在一起。谢谢我们的深风大乐队以及我们的一峰舞台设计，感谢啊。
天你来两次了，感谢感谢感谢，谢谢谢谢谢谢。昨夜我失眠，你又在我心徘徊流年。今天是浩浩主持最后了，真的佩服你呢！太好听了，听到我来不及穿我的鞋，是吗？不用穿鞋了，你不用穿。好听，好听，好听，好听！你佩服佩服什么？佩服？没有佩服，他可以用那个台语腔唱华语歌，好听哦，泰国腔。欸、真的，我一直在听，就是在唱华语歌嘞。我说，是的，是的，唱华语歌。好像他唱华语这样的感觉，对啊，对啊。所以我真不知，有可能是因为我这个福建。腔的华语歌，他们喜欢，因为你福建腔的韵味很多，对，个人特色，对，个人特色，很 sick 啦。但是要唱华语歌就有点啊，要对，你可以用台腔唱《小小羊儿要回家》吗？他的意思就是刚才我就是用这样的方法在唱，小小羊儿不会，刚刚这首比较明显，小小羊儿不会，这个歌啊，对对对，因为小小羊儿老师是打那个电话的，哦，对对对，还 OK， 有可能我福建面吃太多，但是没有关系，这个是你的特色，特色，谢谢谢谢，太棒了，特色就是跟人家不一样才叫做特色，嗯，好像我这样，啊，我是特色，他是好色。好，出色，男人本色吧。你是男，因为我的名字叫浩浩，当然是好色啊。好色，对，嗯，好，谢谢陈翔，谢谢。对哦，陈翔呢，不管到哪里的歌台，都广受大家的喜爱。是很多贵人呐，所以呢，这个小朋友要好好的这个珍惜。是。嗯，好像我们两个这样子哦。哎，啊，我们的台主啦，我们理事啦，给我们机会来到现场主持啊，我们就要好好的珍惜。对对对，哈，尤其我们特别感谢啊，知足。阿龙的老师，对，哎，阿龙老师，阿龙老师，对不对？非常感谢你，真的感谢你，好，谢谢。我决定跟你拍一个照片，好，然后我要 po 上去，啊，拍照，为什么要拍照？对，要拍照啊，要做纪念啊，拍照送上去，然后有时候我可以洗一张这个几 R 的，很多个 R 的那个 size 啊，然后我放在我的家的这个床头。哇塞，真的、哦？对对对，我太感谢他了。哇，你放在你家床头，你想啊，我准备交男朋友给你。对，而且找到一个一模一样的怎么办？哎呦，等一下你的男朋友进去你的房间看到照片，哎呦哎呦，岳父大人你好，你点出来啊呢？哎，所以我想问阿龙老师，啊，不要了，还是不要问。怎么样？什么事？可以问吗？还是不要了？你先跟我讲你要问什么，我看可不可以。我先那个一下。哦，是这样吗？你觉得可以吗？可以吗？当然是不可以啦、啊！真的吗？不可以这样在台上问的。是吗？你们想要我问吗？不要啦！想要的朋友表示一下，掌声表示。不要，你不要这边乱来啦！真的不可以吗？不可以。他说要问阿刘老师有几个老婆啦。那好嘞。一个啦，一个啦。哦，
一个啦，公开的是一个啦。啊、没有公开的不知道啦。哇、哦、哇，他的笑回答了嘞，他这样。啊，一个本笑到真大声。啊，对啊，这明白了，明白了。啊、哦，明白明白。明白明白啊、那就不用问了啊。话点到为止。对对，所以我们的这个啊，阿良老师原来不止一个。啊，对对对对，不止一个，不止一个，好不好？啊、嗯，不止啊。啊哈。OK 啊。好的，节目的继续，我们来欢迎那位下一个歌手。是 HG 的雅倩，我可能遇过他吗？啊，有啊，我跟他很熟。啊、哦，很熟啊。啊，在哪里熟？因为我每次上游轮都是他接待我们的哦，真的、啊，对，她是我们的游轮公主，是哎、欸，呀、yeah, ，当然呢，我们的这个下个月哈、哦，哎，是这个月吗？这个月哦，这个月啊，我们的11号、12号、13号，浩浩即将跟我们刘玲玲大姐，还有我们陈建明大哥再次要上游轮呢、演出，也希望大家有空的话呢，可以上来支持哦。哎、嗯欸，太棒了，太棒了哈，就是三天。哎，三天两夜，三天两夜多，你是有带团吗？你去啊，日本11月4号。哇， okay. 你好忙哦。啊，还有一团是3月份的，请大家开始存钱。哎，太棒了，哇，这样你损失惨重哎，你歌台不能接哦。没有啊，那个是歌台的淡季。哦哦 ，OK OK， 搞一定搞。我们一定要这样子啊，这样啊，这样啊，熬夜哦。啊，要该转的要转，然后该油灯要油灯。对对 对, 对, 对、啊。然后把那个空隙哦，没有做工的空隙，赶快塞满，塞满，塞满，塞满。塞满塞满。啊，就好像我的 pocket 有没有？然后就是在。空空的，然后刚刚姐姐就给我塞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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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啊，你转过去，转后，这里还可以塞满，塞满，啊，这边不是塞满，对不起，啊，这边是刷卡，刷卡，不要哈 ，OK， 改天我们歌台一定会进不到，可以刷卡给艺人打赏，用卡称刷卡吗？啊，不用啦，我们每个人带一个机器，对，啊，直接带机器来 pay now pay now， 啊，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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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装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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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姐姐，谢谢你，谢谢你们，你们有备而来，自己带红包封哦。啊，你们有空要常来呢，要常来看我们的歌台哦。偶尔才见你们一次，你们都知道我们歌台的肉哦。对，哎呀，今后啊，要看他哈，还是不要紧，歌台完了你就会知道，想要看一下。该不会你们是误会的吧？你们该不会误会说？坐第一排一定要包红包的，啊、不是的、哦、我怕你们以为说哇，坐前面的摇滚区要包红包的，VIP 要识走哈、啊，啊，对对对，是不是有包是最好的？喂，不要这样啦，我本来还想说你不要这样过分，哎、如果不够红包分给我们拿，后面有很多，不要这边乱来啦、啊，还后面有很多，我们可以把里面抽起来红包再包给你们。喂，你比较过分，哎、啊，其实哎，其实我特别感谢阿浩的这个直播平台，哦、来了，对对对有千多人了。对对对，忘了讲，如果大家现在有带手机的朋友，麻烦一下，你们去浩浩的粉丝专页，我的 page， 现在帮我按一下。什么名音要讲？陈浩浩 AVEN， 帮我 follow 一下，然后追踪一下 ，like and share 一下，不用钱的，不用钱的，好不好？对，好，所以我们现在有在直播啊，你们可以 share 一下。可以吗？有带手机的，拜托，如果你不会的，问隔壁的，可以。这不会的，来我。然后才问我，还在排队呢、哦、啊！支持一下，支持一下，支持一下哈！对、okay, ，是的、啊，好，接下来我们要邀请我们的游轮公主，掌声鼓励欢迎小野。小野小妍穿短裙呢、欸，是吗？哎，小妍最近穿得很好，而且我发现哦，她的高音很好哎、欸，是，只可以，因为我们这里有啊、铁肺女王嘛，啊，对，她可以再拼一拼，可以，对对对对，拼得过，不用了，已经有一个铁的啦，那个铁，她可以叫当铜啊，这铜 OK OK， 铜肺女王或者银肺、啊，银肺女王，银肺伯，银肺伯，怪怪的，银可以可以，因为她每次都是唱那些高难度的歌，而且人家点逢点必唱。对、哦，我之前他唱有一首歌，什么？我从山中来，带着兰花草，兰花草，哦耶，兰花草唱到今后嘞。对，还有一首，还有一首，哎、欸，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我的小鸟还没有比那个老鸟。啊啊，都是呢，他在歌台上面也比较印象比较深刻的歌曲。是，我们要听到小妍唱歌，就很像在听哦 CD 一样啊。对对对，他真的是他的声音哦，哇，差不多无瑕疵的了。哎、欸，而且很厉害，他什么歌都会唱。哎、欸，原来学啦学。有没有在船上哦，有没有收到那种你不会唱的歌？很少了哦。还是会有啦，只是人家点了就学了。比如有什么比较难的歌？很新，罗刹海市最近。哦，哇，什么罗刹海市，你听过吗？哦，罗刹海市呢？哇，你没听过。对，我在讲，我一讲，这个是一个黄丽萍的名字哈、啊，罗刹法师。哦，那个刀郎最近的新歌，我刀郎还没有学会。下面，罗刹，
罗酱好吃，罗酱好吃啊，罗酱很好吃哦，罗酱糯米嘛好吃哎，糯米罗酱好吃，罗山海市，罗山海市，刀郎的歌来哦，好好好，那应该接下来后面应该有多人唱，不是讲那个可可渡海的牧羊人啊，那首哇，可是这首很难，你在船上说真的，你最讨厌唱到哪一首歌，然后客人都一直点的一首歌。看刚才说的那首可可渡海的牧羊人真的、可可渡海因为那时候很红的时候机场如果那一天唱市场我们去市场一定会要唱那首对好像我们歌台也是一样那时候是我们不一样哇也是唱小苹果也是唱可可渡海可可渡海还好没有因为不是很多人会唱会但是还蛮多人一直点真的吗好像郑斌大哥他曾经可可渡海哇一天唱三次真的你懂那个我们有一个董事强大哥我们不一样才厉害我们不一样厉害你不听不出来你会模仿对厉害我们不一样真的厉害对不对那你会模仿建斌大哥斌哥是我们都是中国人哇掌声鼓励鼓励连嘴型都很像有没有很厉害有没有一点都不像大概了那今天我们就要请到小妍来为大家唱几首好听的歌曲没错今天是准备了一些都是乔佑的歌曲好哦很少看你撑到这样然后每次在船上哇包括跟他爸长不是穿 polo 衫啦不是穿他的 jacket 的衫啦就是等滚你这么保守等滚啦等滚所以船上很冷啊24小时是不是船上很不安全所以船上很冷很冷这边比较热这比较热你可以从这里到这边你就不热了不要跟你们乱讲有直播有直播加入我们的歌台不可以这样子不可以不穿就好了也可以了不要这样啦人家可以走音不可以走光我是说回家了回家可以回家后面准备好了吗不要吵架不要吵架我以为后面再吵架后面讲话可以比我们前面大声真的是不简单哇，所以你看，下次叫你来主持，我们去谈。真的，四个加起来两三百岁，还这么吵架。我会瞎嘞，这短毛六条，后边的公公就短瞎不？哇，真的是厉害了。不吵架啊，兴奋啊，他们兴奋。对对好。接下来我们带来什么好听的歌？先来一首《招弟》。招弟。招弟。招弟，你知道不？好，招弟。小弟，小弟。招弟。招弟。招弟就是以前古早的时阵哦，阿公阿妈那时候讲生真侪查某囝，希望后一胎会使生查甫的，所以就甲这个查某囝查某囝叫做招弟，希望可以招来弟弟。这样如果是这样的意思哦，对，如果唱了娶了招弟过后还是女的呢？还是女的再继续咯他就是招弟二，就是没有招弟俩，就招小弟，然后就再来又是女的招小弟的小弟，对不对？对，可以。好，来，越来越长。来听这首歌曲《招弟》，欢迎小爷。欢迎小爷。谢谢可乐 ，Thank you， 也谢谢我们的老师。这边有一首《招弟》，下面一起。
喜欢，谢谢大哥，谢谢我们的香姐，谢谢 Thank you， 还有谢谢三大美女，我看他男的啊，三大美女还有一个帅哥，我差一点要说四大美女，幸好再看多一下，谢谢谢谢哈。那在这里呢，也谢谢我们的这个理事会呢，还有我们的台主给小妍这个机会来到这里，那小妍也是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为大家献唱好听的歌曲，那也希望我所带来的歌曲呢，朋友们都会喜欢哈。那小妍在这里也祝贺现场的朋友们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跟你握个手，谢谢谢谢姐姐。Thank you， 谢谢。那小妍在这里也祝贺现场的朋友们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做什么的心想事成。接下来我还需要为您送上一首也是乔佑的歌曲，这首我蛮喜欢的一首歌曲《爱你的恰恰》，希望你们同样会喜欢它，送给您。Yeah.
啊，在这里遇到你哦，嘿嘿嘿，谢谢，谢谢一哥，谢谢你的红包，谢谢哈。那现场我是看到很多的朋友啊，这边很多都是看到密密麻麻的，可是那个掌声好像听看现场看起来有1000个人，可是掌声听起来刚刚好1000个。我想看这个1000个的人听一下10000个人的掌声，可以吗？我们来制造一下这个效果哈。我数1、2、3，我们前面、后面、左边、右边的朋友都一起来哈，好不好？好啊、哦，好啊 ，OK 啊，前面的要拍更大声啊，来，1、2、3。谢谢，我还是只是看到前面的朋友，后面的朋友加上你们差不多就有20000人的掌声了，可以吗？后面的朋友可以哈，可以哈，我们再来一次啊，1、2、3。哇，谢谢谢谢，感谢你们的发财的掌声，谢谢。那希望小燕哥所送上的歌曲您都会喜欢。接下来我换一个语言，我送上一首华语歌曲，邓丽君小姐的一首歌曲《情人的关怀》，希望您同样会喜欢呢、啊。情人的关怀，再次谢谢您的掌声，谢谢您。好好听哦，让我们小燕呢、啊，这个用实力来说话。所以在我们新加坡歌台呢，也广受所有大哥大姐的喜欢。你看，
哇，每天的收获都是很多呢。有你就特别多，哎呦，我要一直有在，难怪会成功。你看多会说多会说，而且还、啊、而且在直播上面的朋友都看到，哇，说小明唱歌都好好听，哇，很多朋友给你 like and share， 然后给你分享，然后也给你留言说很会唱，唱得很好。谢谢、啊、你的直播每次都有安静去看的，真的哈、哦，真的今天多人呢，我讲哇，你们直播上的朋友1200、1300人，哇，看萌萌的直播看到这么开心啊，还萌，因为反光很亮，反光很亮、哦、是啊。还是要谢谢大家，谢谢，留守在我们的直播，謝謝，好，谢谢小妍，谢谢小妍，好的，那这个时间也看到了，我的手上呢，跟我们的咚咚咚咚咚咚咚锵，咚咚咚咚咚锵，咚咚咚咚咚锵锵，咚咚咚咚咚锵，咚咚咚咚锵。Hello， 哎，你们懂几摆 ？OK， 我懂了，老师起鼓还没起呀。哎，咚咚咚咚咚，会使啊。OK， 咚咚咚咚咚。我只有最后这一句，麻烦你们小声点啊啊！对啊，这个啊，这个是啊，10月7号开的啊，这个马票，所以呢，一封是10块钱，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哦。是，那大家拢知影吼，咱呢这个每一年吼，咱呢做这庆典活动哦，真侪工啊。啊，大家看到，咱呢这交椅啊，咱呢这篷布啦、舞台啦，随便的这个经费哦，都要非常的多哈、哦。谢谢。啊，被丢啊，又丢啊！哦，碎。我说你搞一杯无瓜不？因为他讲跟我买过有丢，有丢什么？有丢比赛，丢价哈，丢比赛，有啦，有比赛啦。哦，对啊，谢谢你啊，功德无量，功德无量。你验丢嘞，我这包才是头一包嘞，伊这是第二包嘞。不要紧啊吼，啊，我这包是投标，伊、哦、包是离标嘞。我的爱买无，有人要投标无、啊？所以呢，希望呢大家给我们支持一下，因为我们很经费很需要很多很庞大的费用。是，而且现在哦通货膨胀了，大家都知道，没错，什么东西都是很贵的。唯有我们的这个歌台的红包10块就10块、啊，没有起没有跌。啊，我们哈、哦、这个积少成多，啊，希望大家哦给咱倒机起一个啊，啊买一个发财红包，啊起一个手气，起一个运气，啊，那要买回去你买是拢给咱保平安，咱的广泽尊王会保佑你。没错，我们呢。四华这个凤山市呢有做2晚的歌台，今天还有后天，对，都是我跟浩浩一起主持的、啊，希望你们后天也会来。啊，希望给我们多多支持。如果今天你带比较少钱，就买一封；你带比较多钱，可以多买几封。对，今天买一封，后天来带多一点 cash 买10封。对哦，那五贵的五波比哦，哈。来，大家跟你买。谢谢，来投标。投标。谢谢。没有啦，这个代理标啦，我那是投标啦。感谢。哦哦，好、啊，放手，哎呦，是我无放的吼，我想是你不爱放的呢吼，好，感谢哈，好，那希望呢，待会我们可乐跟浩浩呢、嗯，就下台为大家服务哈，个人服务到家。对对对哈、啊，可是现在很少看到主持人会下台卖红包的。对，先跟大家说啊、眼看手不动了哈、啊，这是我们两个比较不要脸的，敢下台，就敢敢去了啊。啊啊，我们没有了，要在那边拿哈。来，等一下，我们会过去，不用担心。沙标，好不好？沙标。第三个沙标啊，所以呢，如果我们等下啊到你们身边的时候呢，你们可以支持我们一封呢是10块钱，好不好？一封10块钱，那姐姐帮我收一下可以吗？帮我收一下这个钱，好，谢谢你。好，来阿记，我的阿记阿摩记，你是什么记？岁岁记啊，多多记，你爱记的记。谢谢哦，好啦，乖乖啊。好，可以，是的，那我们的节目的继续，我们接着欢迎呢下面的歌手，这位歌手可以说是我们的这个生命斗士的歌手，没错啊、这个福建歌王，来，一阵掌声的欢迎庄清宇，庄老爷。
最近哇，怎么样？有肉了哈？哎，哪里有肉？你为什么要往我的眼睛下面看？大家好，我专心一啦哈，别怕怕。啊，掌声！太好了。哎，啊是你对我好，阿姑你叫我，啊是你对我好，老师，我要跟你讲一件代志，良心讲一句，我要跟你讲一件，他在忙啦，我就跟你讲嘛，请说，良心的讲一句，请说，自从你签了这个新广这个演戏之后，以前叫新广，现在新传媒，哦，新传媒，对，自从你签了新传媒之后，你越来越有女人味了，真的吗？我也是这样想。随着年龄的增长啦，也是有女人味的，真的哎、欸，有没有？这里没有，下面有没有？来，不要乱来啦！我说你的脚有没有味道？啊，我还好，我没有。等下你往那边看，请问你在忙什么，这位先生 ？Hello，、我在忙什么？我在跟大家讲，说我介绍他庄青玉，他竟然走过去都没有看到我，他一来就一直跟他讲，讲他漂亮，他都没有跟我讲过。哎呀，我是来给你表演。你要表演什么？你表演的收红包啊！我没表演啊！阿良老师买五个红包给他。掌声！神风千玺阿良。耶、yeah, ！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哈。好，因为你买这个红包，奥迪六号你过来拍。很好嘞。我买这个红包不好拍。奥迪千玺娱乐制作，告你走。耶、yeah. ！好不好？啊，明年告你走，后年告你走。好，你做差不多过30年，你做十几年了，你做十几年无变无好，因为十几年拢无好看，你做到叫好好了才好看嘞。哎，水哦，信不信？那是拍破起来。好，如果大家觉得今天浩浩哥跟可乐做的比较好看的，掌声跟尖叫。哇，你是不是听到吗？你是有听到吗？应该有啦，还好有你们的掌声，非常的感谢。阿姑，这不然你唱嘛？按照你叫阿姑，你别后边叫啦。还有汤做，我得跪落来啊。哎呀，竞争激烈咧。按照你叫阿姑。哦，因为我免跪嘛，我叫阿姑，我有汤做啦。我现在叫阿姑啊，来，阿姑公，阿姑伯，姑伯，阿姑伯。好啦，那我们就要把时间交给这个青玉、啊。你们要去服务是吗？是服务。好的。一封10块钱，希望大家呢给我们广泽中华、我们四华凤山市的支持、欸，也给我们所有的艺人啊、朋友，还有我们阿良老师的支持。是的，谢谢大家。哎，我们数量有限呢，我们今天只有20封而已哦。哇，这么多啊！我怕卖不完呢，怎么办？后面少一个零。是，请大家多多支持啦，因为呢、我们要慢慢走，我们要走到这个亭子后面，还有树下，是不是？还有很多。也是啦，今天有几封？200封而已，对不对？是吗？200耶。是还不是？200完了，会不会有200出来？哇，你可以吗？200哦，说200就200哦。刚刚我问你，你说你不知道几封，我现在问你200，你说对。你在神面前讲偏话啊、哦！加油。好 ，OK， 那浩浩跟可乐就下台为大家服务，把时间交给麦浩一起啊。没问题，有我们的浩浩在，没问题哈。交给大哥，大家要多点支持哦。OK， 谢谢啊。好，来轮到我的时间了哦。我呢不是来这个服务红包的，我是来唱歌的。哎，因为刚才他上台没有写歌哈，那你们想听什么歌，尽量的告诉我，会唱我就唱给大家哈。来，第一首歌帮你安排这首我最近一直在唱的一首新歌，杨哲的一首歌曲《喜呀、温呀、娘呀》，来一起来欣赏这首歌曲。
深情的满地瓜，那出了心我啥等吧，你看伸手不拿的躺在内心中心里掉下，你的丢你会丢顺顺利利哈，嗨、hey, ，你好，你好，嗨、hey, ，你好，你好，谢谢哦。坐在前面很热哦，哇，那个一节都很，哎呀，阿姐你好，好的，来，谢谢啊，一首这个刚才我们老师合作的一首新歌哈，杨哲的一首新歌，刷落来，我不想瓜，你在不做什么瓜？来，我们来想一想，来，有要听什么歌吗？啊？三十八，啊，那点八的，啊，会用的歌，三十八 ，OK， 啊，我唱的好听啊，哦，要那你要多听了，因为再过几年就没得听了，啊，会用的歌，噶啊，新老板就唔聊了，啊，新老板又回来了哈。
花香的我 B flat 啊，哎啊，阿姑应该是无啉袂起啊，啊，来哪一首先？花香的我先来。安排这首回用的歌哈，好久没有唱这个于天的歌曲。嚯，你今天真年轻嘞！嚯，足球大绿嘞！宣布一下，因为刚才实在不是轮到我的时间唱，是那个赖星辰哈，那个漂亮的哦，他让把他位置让给我，这样我就不会那么赶，唱完回去还有时间冲凉啊，要给明天水友气嘛。谢谢哈，谢谢我的美女，感谢感谢。好，来接下来我们来唱爸的歌了哈，爸爸。国产吧，老师啊，这 effect 给我多一点，谢谢。我讲国产吧，结果伊拍空手吧。
爸的厝外，上烦恼烦恼是妈妈，一女一只衫，想你双手一双一线，你是一只路，一步一步赶阮行。不是肉的哈 ，OK， 来老师，没有肉的啊，无白，就无白，来。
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啊！出力拢平安，是是是，保佑大家呢啊，顺心顺意，好不好？俺穿第二排无人坐呢，什么代志？礼拜什么代志？啊，应该是安哥转呐，没有人敢坐你的旁边。你坐伤多哦，还是坐你，还是坐你的边啊？就感觉是你的小三哦，唔敢坐你边啊。啊？丢失后跑啦！后跑哇！拜托一下，如果我们后天要来的朋友。尽量把我们前面都把它填满，填满填满啊！如果要空位，麻烦空后面哈。我们尽量往前坐啊。如果你们要站降高一的朋友，麻烦一下，你们降到几点你们就放出来哈，不要降太久，好不好？可以吗？可以可以。有些很远的地方，很远的人家都坐在很后面，没有办法坐到前面，可以大概稍配合一下哈，互相配合一下哈。好好好。啊，不要紧不要紧，两排拢同款，两排拢同款，只要。时间一到八点，差不多八点无人来，你就放风坐啦，好不好？哦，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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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好好好啦，那个做高台不是来恁小妹哦，是来看高台吼，大家和平和平和平。和平啊，因为小妹的资格只有我们的老师。好啦，今麦无小妹了，无小妹啊，小怕被小妹。喂，不要这样啦。好 ，OK， 好，我们的节目的继续，我们接下来是美女哦。哎呦，今天她穿了这个皮裤。没有，等一下，看起来还是第一排。比较慈祥、哦、最漂亮，不是慈祥、哦、不是慈祥啊！一个人知影，哎呦，应该是冤家相骂拢未晓的。哎哎、人讲福建话是未老未求水，未老未求水，未老未求水啊！未老未求水，一百百个贵。哎，不 ，OK 啊，老师是，我要祝大家哦，可以开开心心，万事如意。哎，这个安哥，安哥熟嘞，安哥。你的安哥谁嘛？哪一个安哥熟？哎、欸，安哥。哦，安哥啦！啊，所以你听他。哎，梁志强，梁导的爸爸。哦，对不对啊？你看我看你很久了。哦，因为你有拍他的戏，我没有拍过。对，我拍他儿子的戏、啊。你好啊，你好啊。你住这里没、哦？你跟谁来？你自己一个人来啊？哇，哦、你我你厉害呀、啊！你儿子。他祝你身体健康平安哦。对，梁导的爸爸很喜欢看歌台。哦，真的啊。对对，他常常自己一个默默就这样做。哎呦，以后你跟我讲，你有来，我准备椅子给你坐。啊，天王椅，天王椅。啊，天王椅，哎、啊、有那个他儿子的天王椅。啊，搓搓搓搓搓，按摩按摩按摩。按摩按摩一下。啊，来下一步，新兵。正传就是 Boys to Men， 可能是 Men to Uncle。我们的这个主角就是浩浩。哇！送你三个字，什么？想太多。可以啊，我觉得可以啊。再送你三个字，对，等久久。哎，等久久就有，加多两个字。要拍梁导的戏都要帅的，要很丑就叫很丑的。哦，啊，我们这种不帅不丑的没有资格。哦，对对对，比如说很帅的就是，很帅就是。差不多讲不出来了。啊哈哈，那如果是很丑的是，阿妈是讲不出来。啊，你知我知，天知地知，大家知了。啊，对对对对对。OK OK， 好。好，节目的继续，我们要来欢迎到了下一位的歌手。来，我们来掌声欢迎赖新成。嘿，谢谢。很 sexy， 还有我呢，我觉得穿这样很好看哦。两个孩子的妈，你看我穿的更像两个孩子的妈。没有，你不像。怎么样？他穿的啊，你两个孩子哦。他真的吗？真的，你两个孩子哦。啊，对。哎，我都不知道哎。有啦，事实啦。真的，孩子都上大学了。你的身材，你的身材像生了两个孩子，那你的身材像拿了两个孩子。对，哪里拿？哪里拿？哦，没有去拿。
人家的孩子来养啊、哦。对对，你也有一个孩子啊？我有个孩子。饭团。啊，我会直接搞。我直接搞。我直接白白搞进去。当然啊，我们的星神也要感谢你哈、啊，刚刚很早就来了，然后把那个你的位置让给我们金鱼大哥。对，他就等了很久了，啊、他还要赶着回家、啊。还要谢谢你，谢谢你。还要去洗肾。不，阿拉刚才问好一个。啊，我们在场所有的大哥大姐朋友们，那我就上台来才发现。后面还有非常多的朋友，当然啦、啊，你看今天是干洗歌台耶。对对，你今天刚才坐在后台，好像没有发现到。对呀、啊，我们今天干洗歌台，好看呢。对，我们讲到来星辰是干洗公主，哎，快杯公主，快杯啦，快杯啦，哇，快老杯，哇，你也做人的阿姑啊，做人的快杯，哇，快老杯，啊，快阿杯，你讲什么无做过，快兄无做过，对不？快什么？快累啊！啊，快累嘛！快累啊！啊，快累简单。哎呀，伊讲伊快累。快累嘞！无累咩？啊那。他赚了五十块啊，买发财红包嘞！对呀、啊，我跟你讲、人家讲没有毛才是老板呐、啊。对啦、啊，无你会啦，无你你个人无你不是问题，你是无酒才是问题。这个又是哈、哦，对不对？啊、对我太了解你呀、啊，我是你肚子里面的蛔虫哎。太棒了、啊、好，那我们的星辰为大家带来第一首什么好听的歌呢？第一首安排一首《昨夜星辰》。刚刚你在跟大家问好的时候。然后我又看到有一个女生哦，她的眼神很涣散，嗯，然后涣散是这样，涣散就是没有集中力，嗯、然后她这样看着你，就这样。他刚刚这样哦，然后这样转身哦，这样看他的时候哦，然后你们没有看到他的眼神是这样，比如说这样你们是星辰，他是这样，为什么会？啊，昨天早上安尼甲看，敢那规个神拢无去，你想安怎有遐安尼啊水的呀？啊，有呀哦，但有人这样有没有把看我看成这样？有没有？啊、有，我们看你都这样了这样。哇，都这样，哇，把这种拍照哎！不要这样啦。啊，好的好的，这好事，我们歌台的美女，对我认第二星辰第三啦、啊，好吗？可以吗？哎，什么哎？我真起来也是蛮美的哈、哦。你们不要这样哦，你们真的过分哎！你呢？人家来做歌台给你们看，你们这样哦，但是哦的是对的了。喂，不要这样。OK 啦 ，OK 啦，我第三啦，然后第一跟第二都没有人认，哦没有哈、哦，没有，哦因为只有你一个人比赛而已，那没有就我，哎没有这样，好啦、啊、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请星辰为大家带来好听的歌，昨夜星辰，欢迎星辰带来的什么昨夜星辰，好，真的可以，好准哦，谢谢，终于有默契了。是在有天地的
昨夜星辰。哎呦，献给大家，非常感谢我们的阿姨，谢谢。哎呀，谢大哥，谢大姐，谢谢大家。那今天很开心呢，随着我们的这个千禧舞台秀，感谢我爱阿龙快北，那给我这个机会，再一次来到这里为大家献唱，也感谢大家哇，今天非常多朋友哇，来自竹龙哎，哇，竹龙哎，来到鳌港是蛮远的哈、哦，非常的有心嘞。哦，知道我有来，知道可乐也是有来的，哈哈哈哈，还有浩浩有在这里啦，哈哈哈哈。OK， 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来看我们的歌台，那也希望今天我安排的歌曲大家都会喜欢，都会满意，好不好？那接下来送上一首后面瓜，安排这一首《女人的一生》送给你们，希望会喜欢，谢谢。哇，隆重雄碎耶！送给你们，感谢。哎呀，谢谢大哥。
恭喜发财，谢谢。哎呀，非常感谢我们在场朋友们送上来这个发财的红包。那今天来看歌台呢，希望大家也是要祝大家我们身体都健康，平平都安安，做什么事情都顺顺利利哈，好不好？那呢，接下来安排的这首歌曲也是一首福建歌，安排这首《爱你无条件》。来，送给你们，相会喜欢，谢谢。来献给大家，谢谢，谢谢星辰，爱丽波条件啊 ，OK， 原来唱这首歌才会条件。好 ，Ladies and Gentlemen， 现在这个时间就是 Short Time。哇，你个用 Short Time 未拍谁？未啦未啦，哦，拍谁的是伊人嘛？哦 ，Short Time 的意思是咪 Short 啊？Short Time 就是烧炭哟，烧炭就是现在是一个特别节目。哎呦，哎，哇，这个特别。很特别，很少人可以看到这个特别节目。没错，只有在我们的这个四华凤山市，而且是我们的千禧娱乐制作才可以看得到。哇，真的 ，Short Time， 哇，想看的朋友，掌声表示一下。今天晚上我们重金礼聘，请到我们的特别嘉宾，以热烈掌。
掌声鼓励，欢迎阳光可乐浩浩。大家好，大家好，新加坡的朋友，你们好吗？啊，大家好，我们是好阳光可乐，阳乐浩浩乐啊，好乐，我们叫好乐，我们好乐，好乐，好乐，热，好乐，我真的很热。对，你要好乐也可以，你要好热也可以，好热，好热组合，对，好热，好热，好快乐的组合，好快乐 ，OK 啊，对对对，好快乐啊，说得来，对不对？主持人们爱唱歌了，爱唱哎，爱唱歌，安怎爱拜拜嘞？我见啊，爱唱歌爱拜拜嘞。我那男的是应该刚刚等于生囝了啦，哦，因为他听啊，爱你无条件，所以他要条件。哎，条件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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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啊，啊啊，有条件不？有条件不？有哈？应该调字唱啦。哦，调字唱。明明你又是那个调嘞，哎呀。啊哦哦哦哦。有来，应该有想法，也没什么办法了吧？有啦。有吗？有啦有啦。怎么跟你去？怎么跟你多一天？啊，阿张给你哦，我带我落去背红包。哎，阿张哥哥，我带我落去背红包哦，看到我找我朋友坐后边嘞。哎呀，我找我朋友跟你坐后边嘞。啊，最近跟你无坐你的边头啊？是啊，你知道我在讲点么？喏、啊，都不傻，不傻，跟你坐真后边嘞。哦，哪里哪里哪里？叫看什么？看字哦。哦，哇，姑娘，安尼哦，袂使嘞，不傻。阿伯，你来头前无位坐，你来坐我的脚腿。哦好好好、哦、我们呢、啊、你看我觉得大家很期待听我们唱歌的。好啊，有没有上来来唱几首歌高难度的、哦、来高难度，哎，他都来了，周杰伦歌，蔡依林的歌。哇，真的哦，大家都没听过、就是、哇，你是周杰伦、啊、我是蔡依林，蔡依林，哇，新加坡的啦，歌台的啦，啊，没什么，没什么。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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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咱咧唱一挂哦，人较少听的。OK， 莫唱来唱去，拢是伊几首安尼，咱就对。哦，不能不能。爱唱较特别的，对不对？对啊。而且我们很难得两个一起主持。哎、欸，我们整个农历七月都没有一起，对吗？是啊，哎、对不对？你要做你的主持，我要做我主，难得我们今天有缘分，有缘分、嗯。我们唱一首大家比较少听到的歌曲。是少听到的，期待。如果有期待的朋友，掌声表示一下。有期待啊、有啊，大家都蛮有期待。对有有。有希望。哦，有期待啦！啊，有期待。好，那我们就带来这首新歌曲哈，八点档的主题曲，大家都没有听过的一首歌，曲名叫做《山顶的春天》。感谢，感谢。哎，很难的这首歌。哎，这首歌爱在咩山顶唱呢？你看好吗？你是咧山卡听的，我咧山顶唱。来，掌声我再大方听一下。好啦，不是红包无来啦，我们是红包的问题。为什么不对？我感觉哦，我们有一点怪怪。你看哦，那个啊、电视剧哦，八点档哦，通常哦都是可以变脸很快的。啊，变脸。所以灵魂也可以出窍。变灵魂。因为我觉得哦，你的声音很幼。我幼。我的声音有一点粗粗。我觉得我们可以兑换。哦。日做 double， 我做 double。哦。爱买爱款买，爱买款买，爱款。啊。
哎，我爱唱查甫的啦。对对对，啊，你爱唱查甫。我们兑换我们的灵魂。我刚才在看台湾电视剧啊，换一换，爱换哈。所以你唱女的，我唱男的。哦。OK， 那我要借你高跟鞋。你也像我高粗。你要穿一穿，啊！我要借你我的钱。哇，好臭哦！臭你，臭你个屁的！啊，好臭，好臭哦！你跟啊，是胖的哦。我你平看嘛，你哈哈哈哈！啊，你穿了几年？这个几年？啊，两年。香的，晕倒嘞 ！OK。你个大卡子啊！你看伊鞋我穿的啊！你嘛是大卡子，小心哈，扶一下哈。哎呦，穿到好细哦。来，娘娘帮你穿鞋。OK。哇哇，你的鞋很像七个小矮人里面的鞋。OK OK， 哎啊 OK 啊。那样帅不？没有要还有差一点。但我先。差一点，差一点，你这里开。啊，这是打开了啊，不可以开啊！啊，这全肥吧，你开。OK OK。啊，那恁今天衫要脱我穿，我今天穿袂穿哦。应该不，不，不用，不用了。买啦，今晚穿哦，今晚穿哦。买啦，买啦，买啦。我先到嘴念哦。对，买啦，买啦，买啦，金牌姐。没有了，因为不好意思了，因为我一脱下来，后面跟前面一样的，没有什么好看。啊，这我穿跟个穿跟他比较好看呢。有，哎，不要这样啊。OK， 你要用女生的自我介绍，我男生。你去那边，你去那边，你可以走过去嘛。我可以嘞，给我过来。OK， 欢迎。啊，重来了哦。啊，欢迎。啊，我是阳光可乐哦。我是可乐。啊，你变浩浩啊。OK OK。哦。那么，掌声欢迎阳光可乐浩浩。大家晚安，大家好，欢迎两位可爱的可爱，感恩感恩感谢感谢。大家好。我们要唱歌哦。我哪里有这样摇？没有这样，没有这样摇。啊，回归你自己了。啊，回归了，回归了哈。所以你是女生哦，你要记得哦。啊，大家好，我是浩，我不是可乐啦，我是浩浩的妹妹。嗯，我叫浩恋。好，床垫纯听啊。你浩恋哦，我浩呆。嗯，啊，怎么？浩呆。你浩路了。好，来，床垫纯听。我从山中来，带着兰花草。OK OK OK， 准备好啊！老师直接，你直接唱，老师跟。嘿，嘿，笑笑，笑笑，准备。
谢谢你的爱啊，谢谢你的红包，谢谢。感谢，感谢。阿雄，我刚刚就拜。啊，坐下来，坐下来，很累了，很累了。啊，谢谢，谢谢，谢谢你。是好美哦。好美哦。谢谢，我帅吗？我帅吗？你看这，不用躺下来。而且刚刚你唱歌为什么一直嗯嗯嗯？你才孤寂不？没啊，女生爱啊，你啊，阿卡多不听。 不需要，哦，我想我怕无够查某嘛，对不对？哦，我的边个查甫的身材，敢那查甫，目睭一个高跟鞋啊，尔，我想讲无够耐嘛啊！哎，爸，你有影呢，你真的是，你莫看，你莫看，哎哎，阿张哥伊伫甲我看，伊伫甲我看，伊甲我看。可口可乐椰奶沙，不用奶沙，敢那我的口罩诶。喂，妈呀，你俩的口罩比较大了，哎呦，来扶你起来，扶你起来。哦，变我可以这样。变好。 哎，真的哎，浩哥，前面人家这样看到，不好意思。OK，你后面比较不会。不会，不会，OK。哇，你的八月十五很大嘞，八月二十五了，变成。嗯啊，师母，那那留留外卡层呀。哎，我跟你说，浩哥，我真的觉得你这个啊错了，你这个男人生女人心。哦，真的吗？对，你应该做女人。真的哦，你应该要来一下月经。下辈子哦，看看。啊，对不对？ 如果下辈子有空做女人的话，再来做客台给你们听，<笑>好不好？来，请问你们会喜欢我们的锁定的春天？真的，我们的阿伯也是到了我们现场做客，阿伯，阿伯跟你请安。阿伯好，好好把你请安，在这里祝福阿伯，永远兴旺，新南新路奔天下，感谢阿伯，谢谢阿伯。啊，这是咱的本段阿伯了，啊，咱四华凤山寺的阿伯吗？不是哈，不是，啊，做客阿伯。 是都会阿伯，可以给我们名单，给我们欢迎一下，好不好？哦哦哦哦，来来来，哎，看不到，不好意思，你要过来一点点吗？好，来来，好来，啊，来啊来啊，阿伯啊，可能跟你请安哦。我们要以示尊重哦，以表我们的这个代理客之道哈。是是是是是，代理之道，好来，来请安，来请安，叫谁帮忙？你位置头来留好，你留到第一关。 好，连阿伯，阿伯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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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边含十倍，含十倍，无啦，啊，他是歌台常客，他就十倍，十倍，你其实应该含十啊，哇，哎，豪哥，跟你讲，你看他够女人，你可以学他，怎么样？你看他，请安，啊，不一样的，不一样的，哎，你看他讲话。很可爱的，真的哦。对你不要学我嘞。哦，学你讲就料了。对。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我们的千玲啊，大家莫忘记哈。后天晚上我们还有一天晚上的歌台，也希望呢大家呢有空呢，希望再次前来，然后给我们呼朋引伴啊，老定酒了，看到底来看歌台哦。好。来，哇，今天真的很多人呢。没错。哎，我们后面歌星还有很多呢，我们今天要做到12点半哎。对对对，我们还有15个在排队呢啊，大家不要走啊。对对对啊。来。来，等一下，我们还有很多巨星要来。坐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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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着。啊，如果我们要回去的哈，自己椅子自己带回去啊，后天再带回来哈。OK， 谢谢。好，我们的千玲带来什么歌呢？我不知我爱你。哇，好咯，我不知我爱你，欢迎千玲，欢迎。现场陪伴我们千玺舞台娱乐制作，感谢你们大家，我们在场所有朋友们啊，大概弄阿米啊，或晚上都好啊，还有我们直播朋友啊，很辛苦了，1、2、3、4，应该有四个 video 在直播，对不对？还有旁边的朋友，大家好，大家好，来我们的阿北今天也是来到现场了，刚刚就请过安了，那我们的节目呢，就是因为我们尽量不要让那个节目偶然，那我就叶千玲废话少说，继续给你们带来下一首歌曲。那刚刚前面大家都听了很多经典的歌，那接下来我给你们带来这首是一首非常轻松的网络歌曲《酒醉的蝴蝶》，送你们大家。还有我们后面的朋友，你们好。20、30排我觉得你们好了呀，一起来哦。怎么也飞不起自己好好的世界，越来越是心情
凤山市庆祝我们广泽中晚的宝诞金千秋，好，我们在场的所有朋友来个最棒的热情的掌声，我要全场的，因为我看到椅子排到很后面，排到最后的那一棵树，哎，这里最少过去应该 more than 1 meter 哈，来，有没有最棒的全场第一排到最后一排的热情的掌声加呼喊声，听一下可以吗，朋友们，一二三，听说那就是没有椅子坐。大家都去奔着椅子来的，是不是辛苦了？感谢我们在场的每一位大哥大姐，我们所有出钱出力的支持我们的一年度我们四华凤山市庆祝广德宗庙千秋宝诞金千秋，谢谢我们所有出钱出力的老板对我们的庆喜的直播的支持，也谢谢我们的灯光音响老师，感谢你们大家辛苦了哈。好，老师对不起，因为我没有写 key 这首，我知道，你可以帮我抓一下吗？吻别2000的，哈。对不起，龙老师，我会去学。OK， 因为刘老师问我呢，你会不会唱阿贝歌啦？那我说非常抱歉，我不会唱阿贝。你看我穿成这样，就知道我不会唱阿贝歌啊。不用紧，可以学的。今天不会，明天去学；明天不会，在后天再去学。好，那辛苦了，感谢我们所有朋友们的到场。那希望大家继续留守我们七喜的直播到最后的一分钟，因为我们后面还有歌手会陆续登场。好，那继续给我们带来下一首歌曲。那这首歌也是比较摇滚的，送一首吻。别来 2000 啊，这首歌曲我相信所有朋友都很熟悉的一首，我们换一下曲风，换一下节奏啊，刚才跳扎扎跳太多了，现在我们要 rocky rocky 好不好，美女们，哇，你们今天大家都很开心，看歌台是没有一直在看歌台是吗，就是第一次看歌台是不是，满意吗，开心吗，继续开心下去好不好，也看到
现场，所以呢，浩哥要率领带来这首阿北的歌送给我们尊敬的阿北。好的，那今天接下来呢，我们就代表我们所有的新人信徒来献唱一首《大力阿北平安歌》来献给咱的阿北。今天接嘛，来给咱阿北幸福兴隆，新人信徒欢腾哈。希望呢，阿北听到咱这个歌吼，会使保庇咱大家所有众新人信徒，大家大家吼拢平安健康，拢发财。今仔日有来拢叫投票。啊，有来拢健康，啊，拢欢喜。啊，那无来先当我跳皮滑筋。哈哈哈哈哈哈。啊，希望吼，大家若搁要投票吼，会记后日爱过来哦，吼。过来过来哦。好，爱心情，爱心灵，咱就来听《大力阿伯平安发财歌》，多谢。
新的歌曲哦，好不好？小莹带来这首歌曲《因为我爱你》，掌声鼓励，欢迎谢小莹，谢谢，欢迎小莹，乘风的制作，乘风大乐队。关系有一点紧迫哈，那我就不要讲那么多话了，带给大家我的下一首歌安排。老师，我唱《别出逃》哈，可以吗 ？OK， 我只在乎你。看是唱两首还是三首？啊，你看时间，我都可以，我都可以。老师安排，老师安排。对，那还有时间，我就唱啊第二首哈。那安排我只在乎你。好，我只在乎你，来送给大家一首华语歌曲，抒情的一首，来自邓丽君小姐的《我只在乎你》，送大家，谢谢。
结束，谢谢我们。